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个带您寻找真相的频道。政治运动给人的感觉一直很严肃，平时我们一直强调政治觉悟，实际就是在强调政治是必须认真对待的，稍一不慎就会犯严重错误。在政治不正常的年代，所谓的政治运动其表现方式就是各种斗争，体现在社会层面就是批斗。这种方式当然和法治社会相悖，但那个时代本身就没有法治。没有法治的社会往往取决于个人的意志。当然，能影响到社会的个人意志，肯定不是张三李四，而是体现的权力意志。这种意志由于大多不是出于法律的理性，其变动性就会很大。变动的随意性，往往把这个应该认真严肃对待的政治运动，最后成了一幕啼笑皆非的闹剧。只不过，这种闹剧带来的社会后果很严重，那就是法治的破坏。而体现在具体人身上，经常给人哭笑不得的结果。今天张三在斗李四，明天可能李四在斗张三。今天刚代表政治正确把别人斗倒，明天可能因政治不正确被别人斗倒。像北大的简伯赞刚解放时，以政治正确批评过乌宁坤等；到文革时，同样有人以政治正确逼得他最后带着夫人一起自杀。斗人的和被斗的，经常在一个人身上做着角色不同的转换。尽管这种转换把严肃的政治正确结构的支离破碎，充满着滑稽，但对当事者来说是一点笑不出来的，甚至还会付出生命的代价。吴祖光被定位右派批斗以后，正是上面要查二流堂的问题。所谓的二流堂是抗战时一批进步知识分子在重庆居住的地方，郭沫若去看过他们，开玩笑说这里是二流堂，意思是大家在这里游手好闲。实际这个说法只是一个调侃，没想到解放后有人把它定性为一个反革命组织。既然和反革命有关，自然就是严肃的政治问题，专门成立专案组调查。吴祖光也是二流堂里的一员，自然成了重点对象。当时主管吴祖光案件的一位副部长，一直负责着吴祖光案件的进展。吴祖光被打成右派，劝辛凤霞离婚的是他。他拿出一份《人民日报》，指着上面的一篇报道，内容是写男人被划成右派，老婆和他离了婚，由于紧跟形势入了党，要让辛凤霞向这个女人学习。二流堂本来是个莫须有的组织，但上面既然确定有问题，那肯定就有问题。原来的所谓二流堂人就相互批判，这些原来的老朋友在批斗会上都成了敌人。副部长为此写了一个总结，题目是从政治上、思想上彻底粉碎二流堂、小家族、右派小集团，隶属二流堂的反党实质、思想、表现，为二流堂做了高度概括。整篇文章有3万多字。这样的一篇文章同时发表在《文艺报》和《戏剧论丛》上。当时和这个二流堂有牵连的丁聪、黄苗子、盛家伦等都成了右派。批判过吴祖光他们的副部长，后来自己也被别人批了。斗人的成了被斗的。有一天，他被提出去接受审问，提出的问题是叫他说明二流堂的形成、发展、性质、影响等等一系列的问题。以前批二流堂的那份总结是他写的，现在要他说清楚二流堂是怎么回事，他居然说不出来了。审他的人听了很生气，曾经用3万多字做过专论详述，现在回答不了问题了。批他的人以为他是故意不配合，就揍了他一顿，最后把他拖回关押的地方。副部长做梦都没想到，以前自己批别人二流堂，自己也因这个二流堂被打。最终副部长被折磨而死。据吴祖光事后猜测，那篇批判文章应该不是出于他本人之手，是秘书代劳的，不过是发表的时候署上了他的名字而已。原来很严肃的批斗，到现在才明白，不过都是在唱戏。只是副部长没想到的是，最终也是这个二流堂把自己害死了。斗人的和被斗的，在当时的时候都是一件严肃的政治事件，是牵涉到立场问题。在中国还有什么事比政治更要认真对待的呢？可这种能改变一个人命运，甚至整个家庭命运的政治事件，实际不过是个子虚乌有、凭空想象的乌龙。1979年6月19日，中共文化部党组文件党字第99号发布撤销关于二流堂组织活动情况的报告，给这个无中生有的反党组织画上了句号。
这样一件荒谬的事情，曾经那么严肃认真地牵涉到了这些斗人的和被斗的，最后斗人的也被斗死。历史的荒谬用证据的形式出现，这确实超出了现实中人的经验范围。怪不得斗人的能那么投入，他无论如何也想不到，自己不过是这荒谬证据的一个小丑而已。等到不需要的时候，一样会被迅速抛弃。历史的进展，就算在遇到阻力时有所倒退，也很正常。最怕的是倒退后的前进，不过是下一个循环。中国人还要继续斗下去吗？感谢大家收看我的节目，欢迎点赞评论，谢谢大家。